哎，这样，西城，你先熟悉熟悉我的味道，别到时候洗的时候过敏了。味道，去，闻着这味道，虽然你这味道也很大味道，但是你比大俊还差一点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你们这一个一个刚训练完回来，一身土，就往那一躺，往那一坐，脏不脏啊？先让我休息会儿，顾不上那么多了。